米塔台风在台中市刮起了10级的强阵风，凌晨2点多，西屯区的都会园路旁有一棵路树，居然是突然的来断裂，还压到了停车格内的一部小客车，造成车后的挡风玻璃碎裂。车主一早是赶着上班没有注意，但开车开到一半才发现，原来车窗破了。路树挡住半个车道，不是它枝繁叶茂，是树干断掉往路中央倒。树倒掉还躺在一旁停放的白色自小客车尾巴，怪的是车主一早看见爱车旁有树倒不以为意，而是开到一半才觉得明明关了4个车窗，怎么背后还是凉凉的？我就是很自然，就是开车门然后就开走了这样，然后后来才回来看看有没有就是什么石头之类的，对啊，因为也没有看到大的树枝。车主开回事发地，倒树已经被清除掉。这棵路树种在台中市西屯区都会园路上，1号凌晨2点多应声断裂。3、4点啊，风就透啊，我5点我就惊咧弄啊，我就是讲哎呦，较紧的来走。米塔台风警报发布的9月30号当天，还有工程单位来锯树，但附近摊商说作业只进行一部分，结果没锯的这棵树疑似不堪10级强阵风，树倒压车。当作业锯啊，讲啊因那无锯，拢锯在遐尔。意外幸好只财损，没人员伤亡。不过这笔账是天然灾害，还是其他原因造成？有关后续赔偿责任还需要厘清。民视新闻于寿生台中报道。